给我们是很大。一静下来，那种感觉就来了。对，你连想都不用想，他自己就已经，对啊，就是你已经跟他接到了。哦，好舒服哦！哇，好舒服哦！为什么那么舒服？不会很冷吗？不会，很舒服。哦，你有看到？你有哭？有。我太专注，我完全没有注意到你哭。那很好，因为我怕我影响到你们。我觉得如果有一个人可以帮我们，就是由上往下那种空拍的那种感觉，就很有 feel 哎。我爱你，对不起。哦，好舒服哦！哇，好舒服哦！为什么那么舒服？不会很冷吗？不会，很舒服。我觉得好舒服哦。真的哦。等一下访问你台的感觉。就是还没访问。好特别哦，我不知道怎么讲。那我们就各自报咯。我爱你，对不起，请你原谅我，谢谢你。我觉得如果有一个人可以帮我们，就是由上往下那种空拍的那种感觉，就很有 feel 哎。但没有人。我们以后等我们有更大的收入，我们再请一个助理。我就在想说我等一下真的可以冥想吗？为什么不能冥想？冷到不能冥想。你不要穿，我真的是热呢。你是真的热吗？我是真的热，因为我一直动。我跟你讲，你等一下坐着你就冷了，真的。不会，等一下，我会用急速呼吸法。哎，对，你可以示范是不是？特写你对不对？不用啦，真的啦。我已经脱下来，你穿着啦。但是你会冷死，我跟你讲。不会，我，你知道我穿几件吗？你穿几件？你看起来明明就穿很薄。我穿我这2件。我这件披着就好了。哎呀，你就穿进去啊。穿着啦。披着有差。你等一下真的要用急速呼吸法。没有啦。当真嘞。我可以录你的特写哦，然后把它剪进去。你们听到哪一种比较有感觉？这也是引导，有引导都是一样。那就这种好了。它多久？时间多久？半小时。哦，半小时还可以。这还可以。那我们要来分享刚刚我们在树林里面整个大自然的氛围做完冥想后的感觉。我觉得可以给 Max 先分享。我先分享。哎，他叫什么？他不是 Max， 它是大汉堡。大汉堡，对，大汉堡，不好意思。汉堡，大汉堡。我是大汉堡。汉堡，大汉堡，分享一下你的感受。自己的感受是，在一开始报数的时候，我就脱鞋子嘛。当我的脚接触到大自然的土地的时候，它其实是很温柔的。温柔。对我可以用这个形容词来形容。就是、温柔是什么样的感觉？因为这温柔有一点抽象吗？它其实是
有一点点弹性的。弹性？对，就是你踩下去的时候，它是你会看得到那种植物的韧性在，有点被温柔的接住。现在的气温大概是11度左右。对，里面更冷。对，里面其实它是现在都在起雾，它是很唯美的，没错。但是其实对我们体感温度来说，其实蛮凉的。在报数的过程的时候，我会讲对不起，请你原谅我，谢谢你，我爱你，是夏威夷心法，主要是抱持的感恩跟把自己的能量交托给大自然，把我自己内在里面的一些负面情绪啊，或是不好的思绪或想法或能量交付给大树，由大树来承接我们的东西。接地的时候，它的能量场是相对比较稳定的。对于我们要接我们的就一些负面能量，对他来说是piece of cake， 就是很小的一个东西，因为在它大树的底下它是承染着整个土地的力量，它可以替你来排解，但是你必须要透过自己去说出来，或是去做这个行为。我会建议大家报数的原因，是因为当你把全部的释放出来的时候，你才会更坦然的面对自己。你没有释放的时候，你其实是有点在憋气的那个感觉，就是你一直把气然后憋着，会内伤啊，就是那个感觉是会内伤的。这个过程中的时候，你会感受到那种被爱的感觉，因为他把你承接住的时候，你是特别满足，就像我充电好像充饱了，因为我已经吸收了足够的能量。我们学习吸引力法则的时候，就是说能量不会被消灭，也不会被创造，只会被转移。那转移的话，其实是当你负面能量出去的时候，就会有相对应的能量进来。所以它是我们把负面能量给了大自然，大自然把正面能量回给我们的时候，我们在充电的状态，这是我自己的感受。接下来换了宝宝，毛宝，他的分享最深刻深刻到还会哭哦。你有看到？你有哭？有。我太专注，我完全没有注意到你哭。那很好，因为我怕我影响到你们。但我跟你讲，我没有办法讲原因。你没有办法讲原因，你分享一下你的整个感受，你就讲感受就好。对，你的感受是，所以不要期待说这个状态到底是为什么，因为连你自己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为什么，就是好好的感受。我不知道有没有录到我的那个，因为我是就是不舒服，就是整个是捂着脸的。对，就是我在冥想的时候，就是那个感觉，我的身体反应，我是没有办法控制的身体反应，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喉咙很痒，就是很想要说话的那种感觉，就是很想说话，但是就卡住，但是就胸闷就卡住，就是咳，而且是连续咳。我一开始会觉得说，怎么会喉咙突然那么痒？然后我有痒，你们两个都有咳啊，我有听到。咳完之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开始喉咙这样，开始烧你喉咙这样。对，因为平常我们在呼吸的时候，我也是在走路或是一般的时候，就是呼吸的时候不会感受到喉咙痒或是那种气管的问题。在做静心冥想的时候，整个心静下来，感受一下大自然的那种感觉的时候，就是特别明显的那种身体反应。你想咳嗽，你想讲话，然后你没有办法讲话的那种感觉。我再一次深呼吸，让自己静下来的时候，那种感觉又来了。所以我可能是咳了2次，因为我去感觉我那个感受，我要感觉那个感受到底是什么。再来，接下来是没有办法控制的想哭，没有办法控制的就是没有办法控制的想哭啊，就觉得很难过。你说你咳完之后吗？还是？对，我咳完的时候，眼泪一直流下来。我咳完的时候，再过一阵子，我开始有情绪，就是那种很难过的情绪。为什么会？对，那种感觉就是觉得说，这种大自然的，它给我的感觉是，
我爱你们，可是我感觉不到你们也爱我，我觉得我很难过，因为我们都刚报完数，我在报数的时候，其实我没有太多的感觉，但是我报数的时候，我是眉心轮是很麻的，是感受到那个能量是有的，因为我们报完数在隔没有很长的一段时间，我们就是进行了冥想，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有连接到，那种他们的传达的感觉给我，所以我是没有办法控制的，就是那个情绪整个出来，因为这个感觉是第一次，所以我也是很惶恐，说我怎么会这样哭，所以我就是想说我先暂停一下好了，因为我觉得我不知道要哭到什么时候，所以我可能先暂停，我才会在中途就离开。对，这是我的一个冥想的分享。第一次在大自然做冥想的一个体验啊，就是有感受到他们的感觉，然后在我的身体上有所反应，一种感觉就是很难过，不自觉的就想哭这样子。我没有听到任何声音，但是我的身体就是给我这样子的反应。我没有感觉到，我也没有看到什么，我也没有听到什么，我就只是在专注我的感觉这样子。刚说那句就是大自然会让你觉得没有很就是接受大自然，那句话是自己的感受感觉出来。那种感觉是这个大自然、这个环境、这个树，它是很爱我们的，可是我们给他们的感觉回馈是，我们没有爱他们，好好的爱护他们，他们就觉得感觉到，给我的感觉是难过的。那种感觉是你对他的难过，还是他给我的感觉是难过的？所以不是我的难过，不是我很难过，是他给我的感觉是很难过的。这些大自然的能量透由他去表达出他们的感受吗？对，我的感觉是他想要传达他们的感觉给我，然后由我的身体去反映出来。然后我没有再继续的去感应那个状态，因为我是第一次感觉到有那种怎么会有这样子的情绪。你有接到他们的能量，不舒服一直哭。我这次真的是我第一次这样子，所以我就想说暂停，我冷静一下好了，我冷静一下。他是才刚做下去没多久，你就有这个那种反应了。可是给我感觉是没有办法停下来的。如果继续的，就是在那个状态，我是没有办法停下来。你就是会一直哭，一直哭，一直哭。对。会不会是有一种宣泄呢？我自己的宣泄。我觉得是你在释放我不知道为什么。是我自己。你其实在释放你自己。可以把里面的东西清出来，你才有空间。你有了空间，你才有更多的东西可以再进。也有可能我觉得他有点是在帮你把一些东西清出来。因为有些人我们会很在意别人的眼光，像我刚刚就是在你咳嗽完之后，我也咳嗽了。我那时候也有流眼泪，但是我流眼泪是有点压抑自己，害怕影响到别人。所以我压抑我自己，把自己压下来。但压抑下来的时候，就有点像是原本要释放，就把你压回去。对。然后压回去之后，不自觉的，你的身体就会有反应说，原本我好像要出来了，但是你又把你压回去。那个流泪，我就自己就自动流下来。因为他会觉得压抑自己，所以他是从其他的，它是一种出来，那个感觉是一种心疼，有点心疼自己，有一点点身体在心疼他自己，所以他透过流泪的方式。可是因为我的感受跟每个人感受会不太一样，所以身体很成熟。对，身体很成熟。我的感觉是不是因为我自己？我在仔细的感觉一下那个是什么感觉的时候，就是有讯息跟我讲说，是他们给我的感觉。对，这是他们的感觉，不是我的感觉。其实我觉得有时候不用把它太是纠结嘛。我觉得有时候把它当作是一种他们在帮助你去清空你身上可能一些不好的需要清的东西，对，需要清理干净的东西。那你自己可能本身不知道，透由这些
大自然的力量，让他们将这些不好的一并的清理干净，对，去净化自己。我觉得可能多做几次之后，就会知道说，下一次之后到底有没有像同样的反应，到底是自己累积太久的东西要出来，还是到底是对他们想要传达的讯息？对，而且我觉得很好笑的是，你还记得，就是毛宝那时候在来的时候，他就有说，他很怕他在冥想完，他不知道，他就是没有感受到什么任何东西。在就是我觉得很有趣。要活动前，我们3个人在讨论接下来冥想完后要干嘛，然后我就说，我觉得我应该是不会有什么东西可以分享。我觉得没想到分享最多的是分享最多的是他，感受最多的是他。对，因为我自己在家里练习的时候，真的没有什么太多的感觉。因为我真的觉得在家里练跟在大自然练真的是差很多，环境还是有差，那个能量场是不一样的。但是还有一个人没有分享，我可以坐着分享吗？可以。我觉得你冥想的时候蛮认真的。我觉得我一开始在报数的时候没有非常大的感觉，但是我一直在跟树，我抱的那棵树一直讲话，可能说很谢谢他，谢谢他一直给予我们一些无形的力量，是一直在帮助着我们的。透由报数这个动作去感受它，补充自己能量比较微小的地方。所以我觉得我在报数的那个期间，我是没有太大的感觉。但是我觉得我在冥想之后，就是当你真的坐下来，你的全身接触到地面的时候，你会觉得，就是你实际跟土地是接触的，你可以感受到土地的那个能量是很强的，是从地底下出来的那种能量的感觉，它是可以跟你的身体去，就是有一股能量一直往上，对那种感觉。本来其实我也想说，我是不是没有办法好好的静下心来冥想，因为我一直感受到那个环境是很冷的，很冷的，就是很冰冷，一直没有办法好好的专注的那种感觉。但是我发现，当我一坐下来冥想的时候，我好像慢慢的有点适应了那个温度，我就有一种感觉是，有一股能量是从我顶轮这边一直进来，就是有那种风，我说不上来，但是就是你会觉得它一直从上面去，对，一个气吗？然后一直往下贯穿的感觉。我自己在冥想的时候，我有在那边想说，我希望可以透由这边的能量帮助我把这些好的能量带进去我的身体，去清理我的各个脉轮，比如说像喉轮堵塞的喉轮，或者是心轮，或者是脐轮、海底轮这些有堵塞的地方，我希望可以借由他们的这些能量，将堵塞的地方把它梳理开来。我其实是有带着这个意念去做冥想的，所以我在冥想当中，我其实一直很平静嘛，就是即使我有听到你们2个在咳嗽嘛，但是我觉得我不会感受到被受到打扰的感觉，因为我就觉得他一直在给我那种能量的感觉，所以我是有一种不为所动。对，但是我还是可以听得到你们的声音，你知道吗？忘我。就是声音啊什么的，我还是其实听得到，但是我就是一直很专注的在接收他们给我的能量是什么。对我来讲，这一次的感受非常大的原因是因为他们一直在给我能量的时候，你可以感受到，我当下的整个头是很胀、很麻，那个胀的感觉，你就会觉得好像这里有一个很大的东西是胀的感觉，然后就像你讲的有麻的感觉，尤其是压力这样子。对，我不知道那种感觉怎么形容，但就是有一股很强的能量一直进来那种感觉，在你的头顶轮跟眉心轮这边很麻。对，这是我没有想过我会有这样的一个感受，而且这感受也是像你们一样，就是一开始你们可能会有一些明显的反应，比如说你咳嗽啊，还是哭啊。我也是我们才坐下去而已，没有多久，才刚冥想的时候就已经感受就来了，对，那个感觉就来了，就真的马上接到了，接地气的那种感觉。我觉得我们好像是因为这个能量场很强，又加上3个人起的那种集体能量，也是有可能。可能我们互相影响嘛。我觉得还有那个大自然的能量是最大的。对，
它的能量，它带给我们是很大。一静下来，那种感觉就来了。对，你连想都不用想，它自己就已经。对啊，就是你已经跟他接到了。你可能平常很难跟他接到，但是你透由大自然这个很强大的那股能量，你说不上来，就是那种无形的能量。它就是可以让你马上去有反应。每个人的反应不一样，但是每个人都会有反应。很神奇，这就是大自然的力量，真的。你有那个感觉之后，它一直持续吗？到结束？它一直持续，而且是很胀，就是有一种我自己觉得好像是不是堵塞在我的点。你刚刚没醒，你结束完之后就说你头很晕。对，我结束之后，我头其实是很晕的，就是那种晕，是我一开始冥想前是没有这个感觉的。我是在那边做了才冥想而已，我就整个可以想象那种能量很猛的感觉。对，能量很猛的感觉，你就是一直在感受它的能量进来，然后我也会把这些感受带入我的意念里面，让它去像我刚刚讲的去净化、清空我所有脉轮堵塞的脉轮的一些不好的能量，让它去带走，然后再由他们给我一个新的能量贯穿到我的整个能量体里面进去。对，我是有带着这个意念去做这个冥想的。我觉得感受可能会是最一开始会先感受到的。我是有稍微看到一些东西，但是那种东西我实在讲不出来。你是说你的在冥想的时候那个画面？但是它也不是画面，我也光吗？有光。我在感受到那个能量进来之后，我一直觉得我上面有一个光，一个亮的地方，没有到非常强烈，但是它就是亮亮的，有点没有，也没有到温暖。我说那个光的感觉，是柔和的。我有看到一些我说不上来的东西，就好像那种土地的那些东西，在地底下面的那些东西，好像浮出来那种感觉。地底下的东西，地底下，我好难形容。然后也有一个我说不上来的一个人形的一个画面，但我不知道它是什么。那人形的那个感受，你感受到它是很温柔的一个，好像是女生。可以感受出来。白白的，对，我觉得有点类似像这样。大地之母，但是很模糊，就是一闪而过那种感觉。但你可以看到有一个形在那里。它就只是走过去，他好像只是在那边而已，看着我。对，那他那个白色的给你的感觉，你觉得他的就是很温和，在那边看着我。他是在给你能量，也是有可能。我只知道它是白色的。当我冥想完之后，我就莫名的就睁开眼睛嘛。睁开眼睛之后，我就突然间看着天空。我不知道，我可能在感受我头还在胀痛的那种感觉。看天空之后，慢慢的把视线移回来我现在的位置，我觉得好像每个东西都在动，就是那种感觉是每一个都有能量的，他们都是一个能量。我觉得他们好像一个人，就是感觉到他们的旁边的震动的频率，就是他们好像活着，你知道吗？每一个不管是树啊还是什么物品，对，物品，那是物品吗？就是一个，就是你看到的东西，它好像都动了起来了。我觉得好神奇哦，动了起来的感觉就是好像是真的是一个人在那边，一个树的人在那边跟你看着你，但是你好像知道它是会动的一个生命体、能量体，就是好像你可以更感受到他们的一个能量连接，对，有一点这种感觉，对，对，我就觉得哇，我眼睛是眼花了吗？我的冥想的整个过程大概是这样，一个体验，都蛮好的，而且很不一样，特别的，就很丰富，就是你看到，然后感受到，对，就是其实感受其实是有，大家感受有啊，就是难过吗？哦，你说的情绪上的感受，情绪是没有，但是我只感受到它的能量，它带给我的能量，
很汹涌的那种人，就是让我们3个人知道他是存在的，他要我们好好的可以回来这里，然后来好好的跟他们说说话，然后抱抱他们啊之类的那种感觉。他随时都在等着我们回去充电，随时都来，很欢迎我们，就是来这边跟他们做一个更深的连接。对，就感觉他让你看到，他让我感觉到，对，反应还让我们感觉到，他也有嘛，对不对？而且每一个人的感受真的好不一样，对啊，很有趣哎，真的很有趣哎，大家快点来体验，真的快点来体验看看。可以没办法一起的话，我们就看着我们一起去，也可以去感受这些你们平常可能没办法感受到的，那透由我们去分享，我们在这片土地上面感受到了更多不同能量带来的一些感觉想法，希望能帮助到更多人去启发身心灵这一块的提升。对，可是他们可能会觉得说，为什么要提升？我觉得我现在过得很好啊。我觉得真的要讲到说，那个振动频率会影响到吸引力法则，就是你振动频率，你的情绪、你的感觉不是那么的好的时候，你吸引来的东西都不会是好的。就是你可能觉得，为什么我总是遇到不好的事情，我总是遇到一些就是你不想遇到的事情，但是为什么它就是会一直出现在你身边？那可能是不是就是你真的要适时的去让自己心静下来，然后好好的净化自己的心灵。那净化自己的心灵，最好建议就是到大自然来这里充电，然后提高我们的振动频率，提高我们的一些正向的一些感觉，一个正能量的一个循环。对，就是大家有机会的话，真的可以来大自然走走啊，去感受它，去体验你当下他们所带给你的感受是什么，去觉察，去觉知你的身体、你的情绪现在的状态是像刚刚提到的振动频率，你是不是有可能因为来这边之后，你的振动频率反而比在你平时的一个环境里面的那种感受是有差异的，来这里之后反而提升很多。我觉得这些都是平常可能感受不到的。那透由这一次的像我们带大家来大自然这边去体验、去感受，实际感受当下的一个状态。分享的过程中，可能你们有接到一些不同的讯息也好，或许这就是大自然为什么要我们来录可能这一集的一个方式。就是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真的就是有感觉，或是有不一样的想法，你们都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或是之后我们有可能有机会的话，我们可以一起做一个在户外的一个冥想练习，感觉，然后大家体验一下每个人自己身上的那种感觉跟能量场，跟被大地之母拥抱的那种感觉，实际体验看看。想知道什么感受吗？赶快来报名！报名什么？我们等一下下连结，等一下下一次报名的连结在这里。请问是要报名一起来溪头吗？请问是报名什么？来体验大自然哦，体验大自然可以哦。我可以走了吗？走。结果同手同脚。就是我们在取名字的时候比较荒谬，非常没有录，有没有？结果竟然都没有录进去，竟然都没有录。最荒谬是没有录进去。我看大小。这里一个凸凸的凸凸的吗？对。那是石头吗？我不知道。应该可以。应该是，没关系。因为中间好像野餐哦。但是后面可以吗？不是我干嘛要看你们进行冥想啊？我干嘛看你们这边荒谬的？无聊，ridiculous， 无聊。没有钩子是什么啊？对耶，疯子，很多啊，好多 OS， 这个应该录进去，但你没有拍到小鱼，小鱼你过来。可是你忘了你要改名称，在频道里面你不能叫我，你要叫我，你要叫我毛宝，对，毛宝，你刚刚说什么啊？我们刚刚是讨论到了什么？你讲了一个很好笑的，你讲了什么？我也忘了，但是我觉得你说你是不是在问说我们的钩子，我们这影片的钩子到底是什么？对啊，我们好像没钩子没钩子，
没有钩子啊，没有钩子啊。那我们有为什么要来看？我们要铲子，坤啊坤，我们要坤啊，我们要铲子，要一起坤啊坤啊坤，好荒谬哦！我们没有钩子，我们有铲子，我没有钩子，哎，铲子是挖，对，对呀，铲子是挖，对啊。我们是姜太公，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愿者上钩。这个是我们是姜太公啊，因为愿者上钩。